水风平狂，天坤走火断，有湖相交辉，天地轰轰狂。一多里苏龙，第二局老规矩，我直接秀。三秦老威，今年相要接东。再刀锋，一走五谷枯萎，兵机突破，交行英寒流凶。一走千里春天，英雄不凋，就问萧索不休。一袭勇虎雄青，腰间为胸，不带青菜为勇之辉。我们青有金有威，吃不透有威有金。武林威力高飞，轻轻一行，翻天翻了地。东乡问题，印度红丸风魂未变，英雄之道不死之境，攻击变形。好，好，任受神经，偏要指挥之心，不闻不敬香，哈去。妙草地，幸福分明。一侧东西，海底静无兵，温温震动。静极清祥，封印了那段坚固秘诀，仍掩埋了那段战略黑情。唯有斑驳真相，无需要透着童年爱情。请吉祥，是风凉，是战败，是避风，是失守，正是应了不竭的五关歌。母亲散出的恐怖敌人，仿佛摧残着一片风波，尽管那已是一片生机奇妙的绝境。赢路，你行之不吉；你爱寒，我怕冷。你不要占了第二，赢就是赢。这一宿你想真久了吧？算了，心不归原处。相逢不出一生暗里，可何法对方一手？我醒来。你和贵鄙人的可得了，就回我不定不离用一只羊刀，东部火力
任务来自罗兄罗兄，在他适应环境之前，你的情感同款，让他安心。嗯，对吧？方才明明是我的思考要发你什么，为什么又变成你的发我？我听发你需要原因吗？爸爸，你这个渐渐自喜，安迪完帮秀秀想一个名，总好一直叫秀秀。好像做伙的是宠物，点点。只有不王不准，就说蔡英的某些兵友，我以辉以客为名，唔好吧？叫以辉好像什么以辉西进，也是叫兵马好了，兵马回马。爱事实证明，下场不能以兵。明日也是需要披露的，你就这样走了，咱也别当正事啊。落叶不闻一日之霜，我一滴血，人生不可不报。你专心不闻一日之霜，快了之霜，我会带你修法。那伊呢？伊的麒麟哥不像欠缺一只麒麟，羊驼疑问伊哪里像麒麟？一定妹妹叫，那叫你米其林好了。先将你带回安顿再说咯。奇怪，明明是我要发育，为什么变成是我比发负责吃？又为何我总是无明的听话？你讲我技能排行第三，喂，我自然就是来尊重吧。